24年 S1赏金令赏金币返场抢先看。首先呢 ，S1赏金令的新道具大家也都知道了啊，像蔡文昭啊、COP357雷霆王者，还有高爆手雷雷霆王者，以及雷霆王者手雷套装的冰霜皮肤，还有王毅手雷套装的冰霜皮肤，再加上开卡武器 PP19野牛造纸术。还有沙鹰超人星、铁锹超人星，以及一系列的玲珑套装，还有拆弹动画结印。新黄金 C4 也都在里面，我估计最后这两个东西啊，赏金币应该挺贵的。那么24年 S1赏金币返场的道具呢，肯定是有蝉以及王者之影的。蝉除了3防之外啊，还有一个连杀判定延长啊，是我最喜欢的，以及王者之影的冰霜奇迹皮肤也在里面。这款皮肤返场的价格它就贵了吧？还有王兽手雷以及蝉的一套换装，紫藤、圣阳还有贝兰。像双管猎枪黑骑士以及激光短刃黑骑士，这次也是可以用赏金币兑换的。副武器双管猎枪啊，各位小伙伴把握得住啊！还有沙鹰牛魔王、牛魔小巨兽、斩魔刀以及它的神魔绝影石，以及蓝希尔玩偶，再加上 M210幻神的现代战场的音效卡，还有消灭音效卡焰火贺岁。以上呢就是赏金币返场的道具，明天的话应该就有黑金币返场道具了。那么在返场的道具以及新道具里面有没有你想要的呢？都可以在评论区聊一聊。好了，看这里别忘点个赞，那我们下面见，拜拜。